5月7日，印度与巴基斯坦再起冲突，爆发激烈空战。巴方声称成功击落印度6架军机，其中包含3架法国制的阵风战机与1架无人机。美国官员后续证实，至少有2架阵风战机遭中国制歼10C 战机发射 PR-15飞弹击毁，形成悬殊的交战结果。这场军事事件迅速引发国际高度关注，然而却在中国网络意外掀起另一波浪潮。中国网红豪哥哥团队在空战发生隔日，推出恶搞影片《刚买的飞机被打了》，改编自印度经典神曲《Tunak Tunaktan》。影片内容以浮夸造型、仿印度腔调与讽刺歌词为主，调侃印度战机惨败。歌词如刚买的飞机被打了，90亿都白花，这是丢人的大啦，破飞机，还没出国就散架等极具挑衅意味的内容，迅速在网上爆红。影片上线仅2小时，在中国影音平台便获得超过85万按赞、28万转发。这支影片不久就外流到海外社群，并被翻译成多国语言版本，包括英文、土耳其文等，在 TikTok、Instagram 等平台疯传，3天内总观看次数突破1亿。全球网友纷纷加入模仿与改编行列，出现大量二创翻唱与仿拍影片，使原本的军事事件被娱乐话题全面取代，甚至被国际主流媒体报道。然而，这支影片在印度引发巨大争议，不少印度网友怒斥影片带侮辱成分，指控其丑化本国文化，要求各大平台将影片下架，甚至有声音扬言将此事提升至外交层级处理。印度官方媒体也针对影片内容提出批评，认为其不仅无助于缓和局势，反而加深民间对立。但也有部分网友表示，网络文化原本就包含调侃与戏谑成分，类似内容不足为奇。尤其在中印关系本就紧张的背景下，中方舆论偏向巴基斯坦似乎也在意料之中。事实上，豪哥哥早已多次因模仿印度音乐作品引发争议，先前也曾遭投诉至国际组织。这类带有强烈文化嘲讽的作品早成其标志性风格，对此各界反应也始终分歧。大家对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？都欢迎留言讨论。感谢收看 Main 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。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